大家好，我是蔡师傅，我今天要来介绍大家一些海南岛的小零嘴，然后这些是我在超市里面买到的一些东西，它可以试喝，然后如果你觉得好喝啊，再买走。然后这些啊是海南岛它当地自己的品牌。如果啊你有那个乳糖不耐症啊，你就可以改喝椰奶，椰子做的奶。啊，我觉得啊，海南岛的人啊，他们比其他大陆地区的人客气了许多，而且还会礼让。哦，他的咖啡啊也还不错，然后会礼让之外呢，他们还会说请、谢谢、对不起，我觉得还蛮惊讶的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，你看啊、这个是榴莲口味的，然后这个榴莲啊，只要一打开啊，哇，整个味道就爆出来了。所以我不想打开，我等你想吃的时候再打开，让这个精华锁在里面。然后还有那个、牛轧糖啊什么的，都可以把椰子做成那个一些小零嘴。然后啊，另外啊，我看到他们，有卖一些小零嘴，然后它是一小包一小包装的，然后可是它是给你一大把，然后装在一个整个大袋子，然后就是啊，来我这样讲比较快，就是类似这种东西，然后这个是一小包一小包的，然后它很多很多包，你只要在超市里面，一直可以。很多种类一起拿，它是称斤算两的，然后它味道很多种，然后你可以也可以试吃，非常的好，然后味道啊有各种味道，然后吃起来像这个味道就还蛮浓郁的，然后最浓郁的是这个。台式乳肉还蛮特别的，啊，这味道一打开啊，你就会有乳肉饭的味道出来。然后这个啊，就会有烤肉的味道出来。然后这个是比较辣味的。然后最好吃的啊，就是这一款。超推，很多网络上的人也会推荐这个。然后你看哦，它为什么要称斤算两？因为你看这两包是一样的。然后你看哦，它包装上，它其实啊，它那个内容物啊，每一包每一包好像不太一样。就是你看这一包很瘦，然后这一包很胖，所以呢，它是称斤算两的。他没有，不知道他有没有，是机械化生产还是人工生产才会变成这样子？应该是人工生产啦，所以他才会包的那么不平均。好，然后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里。那，如果你有去海南岛的超市啊，或者去中国大陆的超市啊，你有空可以去吃一下他们的东西。有一些东西就是，这个就很便宜，然后你就可以想买的话就买一下。对了，这个是从江西过来的，这是江西做的。然后像南国跟春光，这个就是海南岛它本身的。
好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